女人邪魅一笑，接着便点燃了自己的白色斗篷，一身红裙尽显曼妙身材，这炫酷的变装秀瞬间吸引了所有人的注意。她就是时尚魔女库伊拉，一个天生拥有黑白双拼色头发的女人。正是因为这头怪异的发色，让她从小就被大家当作怪胎。上学第一天便有人故意照常，她也不是怕事儿的，上去就和人打了起来，后来因多次打架被学校开除。母亲深知自己女儿的脾性，但已无可奈何，只好带着她去往大城市开始新的生活。但在此之前，她需要去找一个朋友借钱。只见车子缓缓驶入一座城堡，今晚这里正在举办一场舞会，十分热闹。妈妈让库伊拉乖乖待在车内，哪儿也不许去，可顽皮的她根本就按耐不住自己的好奇心，抱起小狗溜进了舞会。她从来都没见过如此盛大的场面，一件件华丽的衣服映入眼帘，她像发现了新大陆一样，非常激动，两眼放光。可还没等她高兴太久，光头管家就抓住了她。但男人看见她的黑白头发后，居然放开了她，还提醒她要遮好自己的头发。库伊拉满脸疑惑，等她回过神，三只斑点狗突然向她扑来，吓得她拔腿就跑。看见母亲此刻正在外面，她边喊边跑，却不料脚底一滑，摔了一跤。那三只斑点狗却直接越过了她，向母亲的方向奔去。就这样，库伊拉眼睁睁看着母亲被三只斑点狗撞下了悬崖。她觉得都是因为自己的贪玩害死了母亲。在公园，她意外结识了同为孤儿的小胖和小瘦。为了在这偌大的城市生活下去，她不得不加入两人的小偷行列，将自己的设计师之梦藏在心里。多年过去，三人都已长大。公交车上，男人将偷到手的钱包传给女人，接着再由小狗叼进伞内，随后小胖若无其事地走下了车，一个钱包便得手了。这默契值真是满分，库伊拉绝对是团队的核心力量。靠着他设计的各种服装，他们顺利出入各种场合实行偷窃，三人混得如鱼得水。但这样的生活并不是库伊拉想要的，看着那个男爵夫人服装的广告牌，他难掩落寞的心情。小兽看出了他的心事，决定给他一个惊喜，于是便靠着自己多年的专业技术，将库伊拉的简历混入了男爵夫人服装店的招聘简历中。等到他生日这天，小兽便将一张入职单递给库伊拉，他兴奋极了，想着终于可以干自己喜欢的事了，可没想到却被安排当清洁员。不甘心的库伊拉多次向主管毛遂自荐，但主管总是表现得不耐烦。俗话说得好，是金子总会发光的。这天借酒浇愁后的库伊拉醉醺醺地来到橱窗内，然后动手将橱窗里的衣服来了一个大改造。次日主管发现后非常生气，一把将睡眼朦胧的库伊拉拽出橱窗，说要炒他鱿鱼。这时有人叫道 She's coming!、这个穿着华丽贵气逼人的女人就是时装界的大佬男爵夫人。她一眼便被橱窗里的摆设吸引，接着让助理将自己的名片递给库伊拉，让她到自己的工作室工作。这男爵夫人是出了名的眼光苛刻，对待员工更是严厉，一旦你的设计不合他意，那等待你的只有一个结果，开除。库伊拉靠着自己极高的设计天赋得到了男爵夫人的赏识，很快便升级当了小助理。这天库伊拉无意间发现男爵夫人竟带着自己遗失的那条项链，那是母亲给自己的传家宝，却在那晚躲避狗的时候不慎掉落，没想到她居然会出现在这儿。经过一番试探，库伊拉认定眼前这个女人在撒谎，她暗下决心一定要拿回属于自己的项链，很快便紧锣密鼓地制定起了计划。得知男爵夫人将会举办晚会，这是他们偷盗的最好时机。晚会这天，小胖装作秘书员成功进入屋内寻找项链，小兽负责干扰监控器，库伊拉则需要让自己成为全场的焦点。表演开始，他将自己的白色斗篷点燃，下一秒一身红裙尽显曼妙身材，所有人都被他这与众不同的出场方式吸引了。他惊艳的装扮令众人移不开眼，库伊拉很快发现男爵夫人今天居然戴着那条项链，这令他始料不及。另一边的小胖刚发现项链不在保险柜，便被赶来的保安围堵。这下小兽不得不采取新计划，他将几只老鼠放进餐盘，然后送到男爵夫人面前，盖子一开，老鼠立马跑了出来，吓得女人惊慌失措。库伊拉趁机将项链扯下扔给狗子，不料被男爵夫人发现，他立马吹响了手中的哨子，这熟悉的哨声将库伊拉带回到母亲死掉的那个夜晚。此刻他才意识到是眼前这个女人害死了自己的母亲，项链没有得手，三人只能先行撤退。库伊拉神情恍惚，他不敢相信自己崇拜的偶像居然如此歹毒。
心里复仇的火焰彻底燃烧了起来，他开始分饰两角。白天他是憨憨的小助理，晚上便化身叛逆又疯狂的魔女。很快他就找到两位新盟友加入自己，服装店老板、爆炸头女记者，一起对抗男爵夫人。他要将她挤出时尚界，让那个女人失去她引以为傲的一切。复仇帷幕正式拉开，但凡有男爵夫人出现的晚会，库伊拉都会浓妆艳抹，穿着华丽礼服出现。加上她特别的出场方式，她总能抢走男爵夫人的风头，成为全场的焦点。各大媒体也开始争相报道这个时尚界的新星。看着库伊拉的热度层层上涨，男爵夫人有了前所未有的危机感。他让设计师们加紧为他设计服装，这一次他要狠狠反击回去。很快化身小助理的库伊拉连夜为他赶制服装，你看这金灿灿的礼服如此华丽又耀眼，所有人都忍不住赞叹。男爵夫人也非常满意，好像自己已经胜券在握。他将需要展出的礼服全部放进保险柜，晚会当天保险柜却打不开了，没办法，只能暴力拆门。门倒下的那一瞬间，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女人站在保险柜前，正准备取出自己华丽的礼服，不料门倒下的一瞬间，密密麻麻的飞蛾成群结队的夺门而出，晚会上的人都被吓跑。男爵夫人这才反应过来，自己被耍了。原来小助理就是库伊拉，而那件礼服竟然是用虫卵缝制的，其他衣服被咬得不成样子，完全就是灾难现场。库伊拉回到家中，准备庆祝此次胜利，灯一开，却看见男爵夫人一行人，他被绑了起来，周围还洒满了汽油。接着男爵夫人点燃一张纸，然后潇洒一挥，库伊拉顿时被火包围，慢慢失去意识。很快时尚新星库伊拉被火烧死的消息出现在了各大头条，男爵夫人正窃喜自己解决了这个大麻烦，殊不知库伊拉根本没死，他被光头管家救了下来。男人不仅将项链还给了他，还拔出藏在项链中的钥匙，示意库伊拉打开眼前的这个小木盒，一个惊天大秘密也随之浮出水面。库伊拉这才知道，男爵夫人竟是自己的亲生母亲。当年黑白头发的库伊拉刚出生，便被自己的母亲嫌弃是个怪胎。那时正值男爵在外出差，他命令光头管家处理掉小库伊拉，然后向男爵谎称孩子不幸死亡。可他没算到的是，管家因为于心不忍，便将孩子交给了一个善良的女仆抚养长大。得知真相的库伊拉越发的痛恨起男爵夫人，他开启了自己的终极复仇。得知男爵夫人即将要举行一场慈善晚会，库伊拉开始不停缝制衣服，然后再以男爵夫人的名义将其送给将要参加晚会的所有贵宾，并配上卡片，为了纪念库伊拉，请穿此衣赴宴。晚会如期来临，男爵夫人得知库伊拉并没有在火灾中死去，知道他肯定还会来找麻烦，便命令手下要严加防守，禁止库伊拉闯进舞会。但令保安们没想到的是，来赴宴的人竟然全是黑白头发，穿着一模一样的衣服。看着底下齐刷刷一群黑白头发，男爵夫人不禁心口一慌。而此时的库伊拉正躲在人群中伺机行动，瞅准时机后，他慢慢靠近男爵夫人，拿出钢针戳他手臂，然后趁其不备将口哨扯了出来。很快夫人察觉不对劲，想要命令手下去搜查，但一群保安早已被小胖他们关了起来。突然三只斑点狗躁动了起来，扯着男爵夫人就往外跑去。看着换上了小助理衣服的库伊拉，男爵夫人松开了狗绳，三只狗猛地向库伊拉奔去，但手拿哨子的库伊拉一点都不慌，他一个手势，三只大狗便立马乖乖坐下。近来硬得行不通，男爵夫人便开始打感情牌。此时屋内小胖一行人正按照计划将宾客们一一都请了出来，男爵夫人慢慢靠近库伊拉，说想要抱抱他，突然一把将库伊拉推下了悬崖。男爵夫人感觉背后一阵骚动，回头一看，身后正站着一群人，这下证据确凿了，不论他如何狡辩都无济于事，等待他的只有法律的制裁。而刚被推下悬崖的库伊拉将早已准备好的降落伞打开，稳稳地降落在水面。最后库伊拉合理地继承了男爵的所有财产，魔女库伊拉的故事才刚刚开始，她将继续缔造属于自己的时尚传奇。